梅雨季节，气温偏高，气压偏低，常常阴雨连绵，空气湿度相对较大，湿邪便趁机作祟，侵入人体，形成湿气。脾为湿土之脏，湿邪易犯脾，伤及脾胃，出现食欲不佳、呕吐、腹胀、大便不成形、黏腻不爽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皇室的小张，今天给大家介绍健脾防湿邪的运动疗法。首先我们来做8段锦中的双手托天理三焦，打通三焦水道，提高五脏六腑机能，强心益肺，和胃健脾，疏肝利胆，做3到6遍。接着做调理脾胃虚丹举。脾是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，手臂上撑下按，可以充分牵拉腹腔，促进胆汁胃液的分泌，改善消化系统机能，锻炼脾胃经络，健脾利胃。然后我们来拍打手臂内侧的心经，整条手臂内侧一定要拍透，拍到微疼出痧时要轻拍，可提升心肺功能。双侧的手臂内侧都要拍到，拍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敲中府穴，中府是肺气汇聚之处，脾气散经，上归于肺，清宣上焦，疏调肺气，清泻肺热，健脾补气，对健脾胃祛湿气很重要。然后是对侧的中府，点敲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敲击肺经，用空心的拳从中府和云门开始，稍作停留，敲到里面有闷响声，再顺肺经敲到大拇指侧，可增加肺活量，让肺充盈。肺藏魄属金，阴雨天多敲敲，气顺并自消。然后我们来点曲池穴，曲池穴在肘横纹外侧，大肠经的湿浊之气聚集于此，清邪热，行气活血，祛湿气，要用点力，点到有酸疼，对健脾胃祛湿气很关键。结合拍打心经效果更好。然后我们来点太渊穴，太渊穴在手腕横纹的桡侧端，宣肺止咳，宽胸理气，通调血脉，助力肺经运化湿气，用力点按，直到有酸胀感时效果更好。然后我们来敲击丰隆穴，通调脾胃气机，健脾祛湿，消除胃胀，促进血液运行和津液输送到脏腑，中土得运，湿邪自化，对健脾胃祛湿气很关键。然后我们来点太溪穴，太溪穴在足内踝和跟腱连线的凹陷处，肾藏精，并存于膝，按揉时力量柔和，以感觉酸胀为宜，通利三焦，调补肾气，滋阴益肾，清热安神。然后我们来点复溜穴，复溜穴在太溪穴上2寸处，肾虚则补其母，复溜穴是肾经的母穴，培补肾气，益肾温阳。然后是隐白穴，隐白穴在大脚趾内侧指甲旁开0.1寸处，脾统血，肝藏血，脾虚弱，统血功能就减少，肝疏泄太过，则藏血功能减弱，健脾和血，疏肝理气，清心凝滞。然后是太白穴，太白穴在足内侧缘第1脚趾后下方的凹陷处，生发肺性阳气，补充脾经精气，健脾和胃，清热化湿，抚脾土，和中焦，调气机，助运化。然后我们来点公孙穴，公孙穴在足内侧第1尺骨基底的前下方，
调补肺经之气，健脾益胃，运化水湿，调冲脉，清神志。然后是对侧的太溪穴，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复溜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对侧的隐白穴，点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太白穴，按揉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对侧的公孙穴，按揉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敲击大腿前侧的胃经，从腿前开始，要重敲击到疼，畅通脾胃经络，驱散水湿停滞，补阳健脾。然后我们来敲击大腿内侧的肾经和脾经，从腿根开始敲击，要重重敲击到疼。肾经和脾经在大腿内侧交汇，肾水长于脾土，补阳健脾，调和肾气。然后是大腿外侧的胆经，情绪不稳或比较累的时候，就是肝胆容易拥堵的时间，这时要记住重重敲打，在风市穴这里稍微停顿下，敲到疼，疏通胆经，清活泻胆。胆经不堵，肝气自消。然后是双手攀足固肾腰，肾气充足是脾阳健旺、正气内存的根本。凝神固精，温补肾阳，配合调理脾胃、调养阳气，要多练，单练更好。最后我们来做结束动作，背后7颠，百病消。下午5点到7点，肾气最足时练，效果最好，激活肾气，生发阳气，刺激肾经系统，诱发全身震荡，调理肾元，阴阳平衡，固护脾胃。梅雨季节健脾防湿邪的运动疗法，健脾胃、祛湿气，好过夏，请关注我们吧。